上面一层，然后那边上面那一层是小朋友的那个纹纱的地方。然后这边之前应该订网站上面这边是没有的，所以可能大打量银主看能不能打，如果可以的话就可以跟他直接用电话方式联络。然后这边是下面的，下层十二丈，上面是八丈，先到干燥厕所。上次来的时候是大在哪里，非常的紧，非常的棒。大概是两个共用一个洗手槽，然后没有电，然后这边是电灯，每一个每一个，楼下也是一样，都是靠近这个。靠近这边的都在边边这边，所以前面那边是没有的，对，都是边边那样子。然后它这边的帐篷就像那样子，大概这样子，一二三，一二三，六块这样子，一帐一区，一帐一区，所以就有这样子小小的这个小树跟这个树，两帐，两帐，两帐，一样这样子，对。所以如果大家有帐篷的话，大家就可以区分，大概知道说这样三个部分，三个。像三个这样三个的位置，然后一共六块。银主说他会有在顶，在顶说这个铺床垫太少，他要想再加购130个。这边都是一样，一棵树，一棵树，一棵树，两棵树的中间就是为两丈。这边是女厕，这边是男厕，然后那边是浴室，然后回收垃圾集中在这个地方。三个都是做事的，对，然后有附酒精，洗手中镜子，然后从下面那边上来，那个浴室，然后黄色跟蓝色，也就是说蓝色是男生用的，黄色女生用，但其实都没有太大分别，热水还不错。这个冰箱在这里。